去练习这样子。因为我们来根据 Asignation 的调查，我们那个内地教会从零到那个一星教会，第一个感觉是什么呢？第一个感觉是什么？想到内地教会想什么？阿信，想到内地教会想到想到一星教会想什么？很快乐啊！很快乐，因为有什么东西？有山，有山还有什么？有溪，有溪还有什么东西？田氏。对哦，根据 Asignation 的调查哦，我们对于那个一星教会第一个印象就是田氏真好吃哦。好，我们待会就发这个音哦。好，我们待会就唱。甜食真好吃。好，来，我们第一音来，要认真发，不然待会那个没办法唱好，我们就去学习准备来。是真好吃，要用你肚子哦，好，我们可以摸一下彼此的肚子哦，一定要用肚子的力量哦，这些才会甜哦，大家练习哦，好，准备，来摸肚子，要很快，要跳跃，准备，来。唱真好，像每次鼓掌的时候都觉得哇，唱得真好，可心中却有个 OS 哦，你唱那么久也该换我们了吧？这样子，好，所以说我们待会，是怎么回事？好，我们待会要发的音什么呢？我们待会就发，该换我了吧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我们来一次哦。哎，我们的那个，我们的 PPT， 好，没关系，就该换我了吧，贝贝，来。好，那我感觉好像没有哈、哦，没有事，我们来练习，我们这样的动作可能会发音发得更好哦。那什么动作呢？因为我们都是在帮你们鼓掌的时候在想这件事情嘛，所以大家要鼓掌哦。该换我了吧？好的，要鼓掌哦，而且这边要打开哦，这样子才有办法那个发到声，这样唱才唱得好啊。要打开哦，预备，来。都给我一下，都，哎，不就是，注意。
法，我在赞美诗常会用到啊，你没有这样唱过吗？好，来，我们来练习吃哦，来，来，预备，来，弟兄这边加油，预备，来。很好哦，对啊，那诗歌练完以后，其实就非常累嘛，对不对？隔天早上，大家应该理论上应该是非常精神的起床，要那个嘛，要迎接新的一天，这样要去采田事。可是有些弟兄可能就睡得不大好，为什么呢？哦，对，是谁在打呼？好，我们这边集着重在集这个弟兄这边哦，我们就往下降哦。好，弟兄要认真哦，姐妹刚做完那个很认真发声哦，弟兄需要认真发声哦，我们要把那个弟兄到雄厚那种感觉拉出来。好，你准备来。想法其实真的是下一个，就是赞美主恩典哦。好，那我们这个，我们就要用最大声把它唱出来哦。我们先从第一个音，先发赞美来，哦，大声来，第二步来。